一闪一闪亮晶晶，满天都是小星星。Hello， 小宝贝，欢迎来到星星宝贝听故事。我是星星妈妈。每个孩子都是家里的星星，闪闪发光，独一无二。这个频道是为家中的星星宝贝所诞生的。每个星期我都会带来一个星星妈妈自己创作的故事，或是改编自德国经典童话的故事，陪你一起进入想象力的世界。星星宝贝，你准备好了吗？盖好你的小被被，抱紧你的娃娃，找个最舒服的位置。现在故事要开始咯。今天星星妈妈要分享的故事是森林公园的奇妙下午。在遥远的森林深处，有一座美丽的森林公园，这里有高高的溜滑梯、彩色的秋千，还有一大片绿油油的草地。这一天天气晴朗，蓝天上飘着几朵棉花糖般的白云，微风轻轻吹过，带来一阵阵野花与松针混合的香气，舒服极了。小猫咪咪、小羊妹妹和小牛某某早早就约好了，要来公园度过一个特别的下午。小猫咪咪蹦蹦跳跳地说：“我带了跳绳咯！”喵！粉红色的跳绳在它的爪子间灵活地转动，尾巴开心地一摇一摆。小羊妹妹则是兴奋地说：“我带了我的泡泡机，咩！”鼻尖还飘着薰衣草香的味道，那是小羊妹妹的妈妈今天早上帮她洗完澡后特别擦上的薰衣草味道乳液，让她整个人都像是刚采下的花一样香。小牛某某则是笑嘻嘻地拿出一颗闪亮的橘黄色足球，我带了足球哦，我们可以先踢球，然后玩躲猫猫。三个小朋友好开心，像三道彩色的小旋风，开心地在草地上奔跑。一会儿玩泡泡，一会儿玩跳绳，一会儿踢足球。泡泡在阳光下闪着七彩的光芒，像一颗颗漂浮的小星星。小猫咪咪跳绳时跳得很快，像风一样。小羊妹妹轻轻地跳，配合着泡泡飘舞的节奏，好像在跳芭蕾。小牛某某跳得高高的，每次落地都让地面微微的震动，热得大家哈哈大笑。之后，他们用掉落的树枝制作了一个球门，玩起了足球。三个小朋友玩得好开心，满头大汗。那我们休息一下好了，小猫咪咪擦擦额头的汗，这样子说。于是他们找了公园里最大的一棵老橡树，坐在树下的木头长椅上，叶子像绿色的屋顶，把阳光过滤成柔和的金色。他们拿出小点心，有小猫咪咪带来的鱼松饼干，小羊妹妹的水果干，还有小牛某某的妈妈早上做的牛奶蛋糕。大家吃得津津有味，脸上露出满足的表情。正当他们悠闲地吃着点心，一个低沉粗哑的声音突然从一旁的大树后面传来：“哦，你们好像玩得很开心呢。”小猫咪咪手中的饼干掉了下来，三人同时转头，只见一只毛乱糟糟、身上穿着旧旧绿背心的大灰狼站在那里。他的眼神里面没有凶狠的眼光，但嘴角却勾着一抹让人说不上来的奇怪诡异笑容。你是谁呀，妹？小羊妹妹小声地问，双手紧握在胸前，尾巴藏到了身后。我是怪怪大灰狼，大家都叫我怪爷爷。他笑了笑，露出一排参差不齐的黄牙。我住在森林的另一边，一个人过得好孤单哦。刚刚看到你们玩得那么开心，我好羡慕啊！你们要不要来我家玩呢？
我有超多的糖果，还有一整间神奇的玩具哦。保证你们从来没有看过那么多那么酷的玩具哦。”小羊咪咪的眼睛一亮，哇，我最喜欢玩具了，喵！小羊妹妹皱着眉头，小声地拉了拉咪咪的尾巴。咪咪，可是我们不认识她耶。小牛嬷嬷的肚子则是在这个时候咕噜咕噜叫了2声。她一听到糖果，肚子马上有点心动。但忽然，她想起了妈妈每天睡前都会跟她说的话：“某某，不可以跟陌生人走哦，就算他看起来很和善，也有可能是坏人哦。”小牛嬷嬷站了起来，鼓起勇气挡在朋友们前面。“哞，谢谢你，大灰狼爷爷，但我们不能跟不认识的大人走哦。”这个时候，大灰狼耸了耸肩，装作无辜地说：“哎呀，我只是想交个朋友嘛，我还会讲很多很好听、很精彩的故事哦，像是那种恐龙打外星人那种，你们想听吗？”小猫咪咪的耳朵轻轻动了一动。“喵，我最喜欢听故事了，而且你真的看起来不像坏人耶。”这个时候，小羊妹妹咬着她的羊蹄子手，明显更紧张了。“可是妈妈说过，坏人不一定看起来很坏啊，怎么办呢？”小牛嬷嬷转过头，看着他们2位小朋友，语气坚定地说：“我们还是去找森林守卫兔叔叔，他会知道该怎么做的。”听到守卫2个字，大灰狼的笑容顿时僵住了。他眼神闪烁了一下，连忙说：“哎呀，不用找兔子啦，我还有巧克力派呢，吃了会让你快乐地跳起舞来的那种哦。”正当他话还没说完，远远传来一个清亮而且温柔的声音：“小朋友，你们还好吗？”3只小动物一听，眼睛亮了起来，是兔子叔叔。森林守卫兔叔叔穿着整齐的蓝色制服，胸口有一个闪闪发亮的徽章，手上还拿着望远镜，身后还背着急救包。他走得不快，但每一步都很稳重，好像森林里的守护神一样。他走到大灰狼面前，语气温和但坚定地说：“大灰狼先生，您怎么又在这里啦？我们不是上次就提醒过您了，不可以靠近小朋友哦。”大灰狼听了，嘟起了嘴，哼了一声：“我只是想交朋友嘛，你们都不理我，哼！”森林守卫兔叔叔点点头，眼神仍然专注地回答：“大灰狼，朋友不是这样子交的，尤其不可以用糖果或者是玩具来引诱小朋友。请您回到你自己的地方。”大灰狼不情愿地转身离开，边走边碎念：“现在的小朋友越来越难骗了，哼！”兔子叔叔蹲了下来，笑着拍拍3位小朋友的头：“你们做得非常的棒哦！你们记得家人教的话，还知道要找可以信任的大人帮忙，真是森林里的小小勇士啊！”小猫咪咪小声很害羞地说：“我其实一开始真的有点想去耶，喵。”兔子叔叔温柔地说：“没关系啊，小猫咪。重要的是，当你犹豫的时候，你愿意听朋友的提醒，愿意停下来思考，这个就很了不起了啊。”小羊妹妹点点头：“是啊，我开始还是有点害怕，但是因为我有朋友在，
我就觉得安心多了。小牛某某这个时候挺起胸膛，很自豪地说：对呀，我们是团队，遇到奇怪的大人要一起保护彼此。哞！兔子叔叔微笑地点点头。没错，请记住，不管对方看起来多和善，只要你不认识他，就不能跟他走。如果心里觉得不舒服，就一定要立刻说出来，找信任的大人帮忙，知道吗？3位小朋友们听了，点点头。是的，我们会做个勇敢说不的森林小勇士。这个时候，太阳慢慢西下，夕阳洒落在森林公园的草地上，染得整个公园金黄色，暖暖的。3个小朋友收好东西，手牵着手，走在回家的小路上，一边唱着他们刚刚一起编的歌。啦啦啦啦啦，我们是勇敢小动物，我们是森林小勇士，不怕糖果不怕偏，一起保护你我他，耶！星星宝贝，今天的故事就到这里啦，请记得，陌生人再怎么友善，也不能轻易相信哦。坏人不一定长得坏，看起来亲切的人也有可能是坏人哦。只要你有疑问，请记得要勇敢地说不，并且马上找你信任的大人帮忙哦。小宝贝，希望你喜欢今天的故事，梦到自己变成勇敢的小勇士，勇敢地跟坏人说不，好不好啊？祝福你做个甜美的梦，晚安。